好，搞定。土太硬了，然后只是给它喷点水，再来开。凸起来的地方，帮我打个洞，来这里吧。这个位置打一个。开始。对。继续，不够深，深一点。还要再深一点，用力往下压，这个手往下压。开电。好，搞定。可以了，要到这里，这里再打一个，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打一个。对。